好，我想要你做的一件事是说，我们要来想一想，我们上半个学期到底在这门课里面学了哪些心理学的基本的常识。比如说我们学了心理分析学派，然后弗洛伊德，还有新心理分析学派，比如说 Erickson， 然后我们也学了行为学派，我们从 classical conditioning, operant conditioning 一直到 social learning， 我们都有做一些简单的介绍。那除此之外，除了这些基本的心理学理论之外，我们也做了一些 historical review。 比如说我会在过程中跟你提到在行为学派里面的刺激跟反应中间的 black box， 然后接着这个 black box 之后，所以才会有所谓的 information processing approach。 那我们看到我们把人模拟成一个电脑，然后去看人在那个电脑里面，或者是在我们的人脑里面的整个 flow chart， 整个的讯息处理的过程，或者是说 phenomenological approach， 所谓的现象学派，就是我们上次讲到的 Carl Rogers， 那他用临床心理学的角度切入，去了解一个人他个体内在的视野是什么样子。那 这些都是从行为学派之后的心理学里面，它强调人的内在的一些心理的行为，那是可以就是去反映一个人是什么样的状况的一个 approach。 那除了这些基本的心理学理论之外呢，我们也从特别去看一些发展的理论。那这些发展的理论，比如说我们从认知的发展来看，我们从心理计量，从 Binet and Simon，一直到后来最后我们现在最常用的 Wechsler 这个智力测量。那我们讲到 Piaget， 讲到 Vygotsky， 然后讲到 Information Processing， 所以我们做了很多不同的认知发展的介绍。那我们也做了很多跟 Social Emotional Personality 有关的理论的介绍，比如说弗洛伊德式、 Erickson 式，然后 Bruffenbrenner 讲这个生态学派的式，或者我们也从演化的角度去看 evolutionary developmental psychology。 好，那我们讲完了这些基本的理论之后呢，我们开始去谈青少年的样貌。那青少年的样貌，我们都知道在生理上、认知上或者是自我上都有很多改变。比如说在生理上，我们会说 amygdala 跟 prefrontal cortex对于一个个体在青少年期的发展，怎么样这些发展的状况反映在青少年的行为以及他的冲动上。那我们从认知发展上，我们看到青少年期开始有所谓的 hypothetical deductive reasoning， 然后我们会说到了emerging adulthood， 他会开始比较从 pragmatics 的角度去看问题，从 provisional 的角度去看问题，从 context dependent 的角度去看问题。那么我们说在青少年期的 self， 他还没有完全的掌握一个个体他自己对自己的看法，所以他有很多的 self understanding 的发展过程，然后他有所谓的 egocentrism，然后会有所谓的 personal fable， 有 idealistic 的想法出现，然后而且呢他的想法是事实上是非常的冲突的。一方面比如说在 social comparison 上，他又很想要 social comparison， 又不要 social comparison， 不要让人家知道他有 social comparison。 那在这样子的一个过程里面，慢慢的青少年他要慢慢做 integration，让他自己的 self 是一个 coherent self。 好，那从这些理论上的角度，我们可以看到一个青少年。那我们也可以从一个实际的青少年去想他的发展过程以及他所面临的考验。好，那请大家把眼睛可以睁开来。我们要介绍的人叫做 Eric， 他1902年生在德国的法兰克福。他的妈妈是一个丹麦人， 是好像是一个丹麦的犹太人。可是你知道丹麦北欧嘛，都是这种金发碧眼的非常美丽的女生。那他那时候跟一个男生谈恋爱没有多久，后来就结婚了。那结婚之后他们去罗马度蜜月，那去罗马度蜜月的时候，这个男的就因为欠人家的钱
就落跑了，就跑路了，所以就留下她跟这个怀孕的小孩。那可是其实这个怀孕的小孩呢，也不是跟这个男的怀孕的，那就是她那时候结婚的时候已经怀孕了。那她结婚的时候怀孕的那个小孩，其实也不是这个在罗马跑掉的这个男的的。那后来他就很不知道怎么样养这个小男孩，所以大概差不多在 Eric 三岁的时候，他就碰到了一个小儿科医生。他其实是带着 Eric 去咨询，说这个小儿科医生说，我这孩子很苦恼，他有很多的行为问题，要怎么办？那这个医生就给他很多专业帮助。那后来他们就谈恋爱结婚了。好，那这个 Dr. Homburger 是一个非常好的人。所以呢 ，Eric 就被 Homburger 收养，那就 Eric Homburger 就在这样子的一个就是养父对他非常好的家庭里面长大。那 Homburger， 你看到这个 burger 这个字尾哈，你就知道他其实也是犹太人，你知道吗？很多犹太人都是这种名字嘛 ，Spielberg 对不对？史蒂芬史皮伯 ，Spielberg 就是犹太人，那个 Erberg 这个很多犹太人都是这样的 last name。好，那所以呢，他就是他有这个继父的犹太姓氏，那他又有他妈妈的金发碧眼。那 Eric 的童年就是一直就在这样子的一个德国的犹太教会里面长大。那当时是你看嘛，他1902年生，所以他就是1911几年、1920年，差不多就是青少年时代。他是在一个德国非常歧视犹太人的气氛之下长大。那 Eric 一方面在学校里面，老师认为他一定是犹太人，你看他姓 Homburger， 但是他这个金发碧眼的外表又跟犹太的那个 synagogue， 就是他们的那个 教会里面的 synagogue 里面的那些同侪的样子实在太不相像了，所以在教会里面孩子们给他取了一个名字，给他取了一个昵称叫做 The Goy， 那个 Goy 翻译成中文就是异教徒的意思。好，就这个孩子就是在犹太教会里面被称为异教徒。好，那 Homburger 是一个医生，那他当然就是家庭环境很好，所以 Eric 事实上在德国受到了上等社会里面孩子所受的优良教育。那他在那个当时的学制的高中毕业以后，他就没有继续升学。可是他的高中不是普通的高中哦，你知不知道那个戴安娜王妃？你去看戴安娜王妃，她一生也只有高中毕业。可是那种英国贵族学校的高中，其实是各式各样的训练都具备的。好，那各式语文啊，什么拉丁文啊，什么什么都具备的。所以 Ericson 也是在这样子的一个高中毕业以后，年轻的 Eric 就向往成为一个艺术家。他就没有继续升学，然后他那时候跟家人非常疏离，因为他在16岁的时候，父母告诉他说：“你的真正的生父不是 Homburger。”所以他就带着这样子的，就在青少年期带着这样的阴影，开始与家人疏离。然后你也知道嘛，像 Piaget 我们讲过，对不对？他从瑞士流浪到巴黎。那欧洲年轻人都是这样，在欧洲大陆上面游荡。所以呢 ，Ericson 也就是在欧洲的四处游荡晃晃晃。那他上过短期的艺术学校，想要申请艺术学校，但是也无疾而终。就这样过了很多年，他从18岁晃到差不多25岁。那25岁的时候呢，他就是他的一个好朋友从维也纳写信给他，他的好朋友叫做 Peter Blass。如果你去查的话，其实你们课本上不晓得有没有写到他 Peter Blass， 就是在谈青少年的发展的时候去谈青少年的个体化，用心理分析学派去谈青少年的个体化过程，一个非常有名的心理学家。那后来他也提出来，比如说像安娜弗洛伊德讲的 defense mechanism， 他也会说哦，这个 defense mechanism 有一种东西叫做 regression， 好，叫做退化。那这个退化其实就是说，我们说起来是一个不适应的状况。比如说我们以前讲过，这小孩子等到妈妈生了小孩了，生了弟弟妹妹以后，他已经5、6岁了，他突然开始晚上会尿床。那我们说这是一种 regression， because 他就是太紧张太焦虑了，所以就是有 regression 的现象。
可是呢 ，Peter Bloss 就说，那青少年期的 regression 啊，就忽然退化到比较儿童期的状态，它其实是一个再出发的一个开始，好，所以它其实对现代的这个心理分析学派是有一点理论上的贡献的。总之，这个 Peter Bloss 呢，就因为跟 Erikson 是好朋友 ，Erik 是好朋友，所以呢，他就带着这个，就是写了一封信给 Erik， 就说，那 Erik 你就来维也纳好了。那所以 Erik 就去了维也纳。那维也纳为什么会吸引他呢？是因为那时候弗洛伊德的女儿安娜弗洛伊德在维也纳开了一家心理分析学校。那弗洛伊德的心理分析是比较对成人的，对儿童的比较少。可是安娜弗洛伊德的心理分析呢，大部分做的都是儿童，所以他就跑到了安娜弗洛伊德的那个心理分析学校呢，一方面被安娜弗洛伊德分析，一方面又成为安娜弗洛伊德的学生，好，就开始学心理分析。然后那时候他何以为生呢？因为他受的教育好，他英文也好，所以呢他就在当时，因为很多的美国人到维也纳去跟着安娜弗洛伊德学习，所以就这些美国人就很多人带着小孩，那这些小孩也需要受教育，他们就在那个维也纳就有一个英文的学校，以英文授课的学校，他们需要老师，所以 Erik 就一方面在那个英文学校里面授课，一方面当心理分析的学生，一方面被分析。那他也因为这样子的一个机会认识了一个美国的舞者，也是一个艺术家， 是一个 dancer， 那后来就跟这个美国舞者结婚。那后来在这个过程里面呢，就越来越欧洲的局势就越来越紧张。那那个时候呢，因为你知道吧，就是几乎所有的心理分析学派的人都是犹太人，就是弗洛伊德为什么喜欢那么喜欢荣格，你们都知道荣格嘛，对不对？那荣格曾经被当作弗洛伊德的继承者，弗洛伊德好像像儿子一样带他，所以他们后来闹翻了。可是弗洛伊德为什么把他传给荣格？那个小道消息是说，因为荣格是在心理分析学派里面一个少数不是犹太人的，那弗洛伊德想要把这个理论推出去，所以他就特别对荣格特别中意，因为他的身份。好，总之因为大部分的人都是就是心理分析学派的那个圈子里面大部分都是犹太人，所以大家就想要移民美国。因为那时候在欧洲的那个对犹太人的迫害越来越严重，大家越来越害怕，所以就想要集体移民到美国去。那所以 Erik 也在这样子的风潮里面，在朋友的风潮里面呢，他们就一起要移民去美国了。那他在去移民美国的之前，他做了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他改了他的名字，他把他的 Homburger 的名字改掉了，然后他把他自己的 last name 改成Erik Erikson。 好，他说 I am the son of Erik， 我是我自己的儿子，因为他不知道他的父亲是谁。那一直到他六十几岁已经功成名就，他后来到了美国之后，他就在波士顿，因为在东边嘛，从大西洋过来，在波士顿就开了一家儿童心理分析诊所。然后因为那时候在美国心理分析学派还不是这么风行，然后想要找到一个好的分析师很难，所以他在Boston 的生意呢就是大家趋之若鹜，然后很快生意兴隆，后来哈佛大学就请他去讲学，所以他后来就在很多的美国有名的大学去讲学，然后后来他就写了很多书，他写了关于甘地的书，关于希特勒的书，关于马丁路德的书，那就是去以他们的这些名人的人生，去以心理分析学派的角度去看这些人的人生。那他写甘地的那一本，后来得到了美国的普利兹文学奖，所以你可以想象到，就是说一个非英语native language 的人，他后来得到了普利兹文学奖。那他主要的语文应该是 Yiddish， 是那种犹太人的那种土话，犹太话。叫做 Yiddish， 就是德国犹太人的话。那真正的就是上学的是德文，但是他后来是以英文的著作得到了普利兹文学奖。那我们去看 Erik 的一生，
我们所看到的其实就是一个很无助、很彷徨、不晓得自己是谁，然后在寻找自己的过程中，就是彷徨无助，然后想要找到自己的 identity 的一个人。所以你从这个角度去思考，你会很清楚的知道，哇，他为什么会把 identity and identity confusion 列作在青少年期的重要的发展的任务，其实是跟这个人他本身的这一生是很有关系的。那他后来慢慢的在他的就是著作里面把这些 stage 把它push出来之后，哦，我们可以就是我们因为大家都念过了，然后你们可能也背过那些 stage 了，所以你现在去看这些理论呢，你就可以去想，就是 trust versus mistrust， 到了青少年期，他需要重新去工作一遍，去思考说我的信赖跟我的自我认定有什么关系。那时候的信赖已经不是妈妈什么时候来喂你吃东西，什么时候来帮你换尿布，而是去问你对四周人的基本的信念。你化约成一种信赖，就从小孩子到青少年，就慢慢的化约成一种对世界、对人性的本质，以及对社会的基本的意识形态的信任。好，就说你对人有多大的信任，你对这个政府，你对于这个社会，对于现在的意识形态有多大的信任，那你的 autonomy 也不再只是单纯的去探索外面的世界，你要化约成你对自己的生命、自己的生涯、你的掌握，这是你对你自己生涯规划的 autonomy。 那 initiative， 我们说孩子的 take initiative， 事实上在四五岁的时候可能会不懂得社会规范，不懂得道德规范，因为他还没有这些，但是他愿意去 take initiative， 去探索这个世界，去了解这个世界，甚至做一些事。那这些 initiative， 这些自动性也不再是从生活戒律里面去打破生活戒律，透过一些尝试错误去了解我在社会上怎么样安身立命，而是化约为你对自己未来目标的设定，你要怎么样 take initiative 去完成你的目标，然后自我负责。而到最后这个industry versus inferiority， 勤奋和成功，就是到了小学的时候，你只可能只是学校的作业跟老师同学的关系，可是到了你的青少年期之后，所谓的勤奋，所谓的自卑，就不再限定于大人给你的工作是什么，而是你自己要去设定你自己你要完成什么样的工作，那你的工作态度是什么，你要在什么样的事情上选择去勤奋，还有你的工作伦理。好，那你可以想到说，在这么庞大的任务底下，你可能要把你过去所有的信赖、自动自主什么等等，你都要把过去大人给你的价值观整个重新思考一遍，变成你自己的，变成你对于你现在你的周遭社会、你的世界、你对他的看法以及你自己的看法。那青少年他在这么庞大的工作里面，好，大家都在面对的这个庞大的工作里面，当你想要找到自己的时候，很多孩子难免会刻意疏离，我不要再跟我的父母一样了，我不要再跟老师讲的一样了，我要去找我自己对于人生的看法与意义。所以很多青少年在这个追求自我认定的过程中，他会刻意否定，他会疏离。可是如果说在此时面对自我不可控的这个状况底下呢，他就是希望透过这些过程去找寻自己的存在的价值的时候，就有一个可能性，就是他不晓得要走哪个方向，我不想要做以前的我了，那我现在要做的是什么样的我呢？你如果知道这个字的话，就是以前你如果念过一点 Erickson 的话，你一定会知道这个字叫做 moratorium。
moratorium 的意思在当铺里面，在金融里面是所谓的延期偿还的意思，就是你现在还不需要偿还，以后再偿还就好了。所以 Erickson 就用了 moratorium 这个字去说明青少年他站在一个好像真空的地方，他还 不必真的完全为自己负责，不必完全找到自己的路，但是他想去尝试。所以呢，我们又说这个东西是一个 self-experimentation 的过程。就是可能青少年会花很多时间去尝试实验自己要做一个什么样的人。我以前也讲过，他这个学期他不翘课，乖乖上课，每一堂拿高分。那下个学期他突然一下找到了一个另外一个兴趣，他对课堂不太在乎，然后课程乱七八糟，然后那个过去上个学期的他跟这学期的他好像是完全不一样的他。那我的确碰过这种学生，那他就是在那个找寻的过程中，你看到他在发现，在探索自己到底将来未来想要当一个什么样的人。可是也很不幸的是，很多的青少年在这个成长的时间呢，他因为要疏离，然后他如果又不就是不给机会让别人帮助他，然后或者是说家里人没有办法给他支持与接纳，那这个时候他的这个 crisis， 他这个 developmental crisis 就等于是他必须要去单独面对。那他长时间自己单独面对，就长期让自己的情绪驻留在一个非常悲观非常悲惨的世界里面，然后他的尝试呢又因为急的想要当大人，所以他有时候尝试就会走偏了，去做一些跟他的年龄不适合的事情。他很早开始没有驾照，还不到可以抽烟喝酒的法定年龄，然后早期性行为什么等等的，那他其实都是在尝试一些大人做的事情。他说我要变大人，我想要找一个路让我自己否定过去的我，然后找到现在未来的我。好，那所以在这个状况底下，他有时候就是他需要一些秘密，大人需要给他一些空间，可是又需要一些 support， 他才能够去解决他的发展危机。好，这就是 Erickson 在 Identity vs. Identity Confusion 里面在谈的这个主要的那个内容，大概就是 以这个角度我们可以来看得到。那我们有了这样子的一个认识之后呢，那我们就会再来看看说这个 Identity Crisis、在青少年期还有什么需要特别去讲的。那 Erickson 也有讲到说这个 rework， 你 rework through every identity， 就是过去的自我的时候呢，他说它是一个 multifaceted， 是一个多层面的一个现象，意思就是说它不是identity as a whole， 它是 identity 有不同的 facet， 比如说你的政治观、你的爱情观、你的婚姻观、你的金钱观，你对人生未来的生涯规划，你的 gender identity 等等，它都在不同的面向上需要去 rework through， 然后它每一个 stage 并不一定是完全一样的。好，那讲到这边我们就可以大致来讲一下Erickson 对于整个心理学界他的贡献到底在哪里。好，我们第一个要讲的 Erickson contribution 呢，就是他把 social environment 放到他的社会情绪发展的理论里面，或者是他的personality 的发展的那个理论里面。因为你记得弗洛伊德其实是不在乎，没有那么在乎 social environment 对于一个人的影响，他比较从 sex instinct 的角度 去看人，从 aggression 去看人。但是Erickson 一直在讲这个文化社会，一个人放在这个文明社会的文化社会里面，他怎么样在那个文化社会的这个所有的那个环境的包容底下如何安身立命。然后第二个我们要讲的就是他的 developmental change
是一个 life cycle， 是一个 lifespan development。你可以看到它有八大时期，一直到人老人退休，到最后死亡之前，你都要去面对自己，要去统整自己。所以它是一个 lifespan development 的理论。然后呢，我们讲它的 crisis。他说每一个 crisis 都是一个 turning point， 而这个 turning point 呢，是危机也是转机。人在这个 turning point 的时候很脆弱。我刚刚讲了半天，你已经看到这个青少年，当他有了他的认知能力，当他的这个身体的能力就是够强壮，可以去自己做很多事情，然后又有足够的认知能力去做很多事情的时候，他其实有很多的 power。可是在这个 power 底下，他又因为经验不足，或者是认知能力还没有完全发展完整，那事实上他其实是 vulnerable 的。可是问题是说，危机也同时是个转机，让他有很多的机会去尝试去认定，然后把他的潜力发挥出来。好，再来呢，第四个就是他不是 early determinism， 就是永远永远你所有的 crisis 是 reworkable， 就你走到了多老，你只要有对的人事实地物，你就有机会把你过去没有好好解决的 issue， 甚至是最早的信赖的 issue， 甚至是最早的自主性的 issue， 你都可以把它拿出来重新去审视，重新去检验，然后重新去找到一个新的一个 balance。 好，所以他的理论绝对不是所谓的 early determinism， 就是你过去的 issue 虽然在当时当地去解决是最方便的，因为你就是碰到了那样子的发展的 crisis， 但是问题是说在以后你还是有很多的机会去解决当初没有解决的 issue。 好，这是我们对 Piaget 的贡献，我们做一些简单的说明。那下面我们要说明的就是对于 Erikson 理论的一些批评。第一个我们要讲的是性别差异。那个年代的人啊，大部分在想问题的时候，其实不是特别对女生有兴趣的。好，那我们会现在会做了一些实证研究之后，我们会发现说，其实很多的研究都是以男生为主。那怎么说呢？比如说我们说 Erikson 的第五个 stage， 第五个 stage 是 self identity versus identity confusion。 第六个 stage 是什么？有人记得吗？亲密关系，对不对？ intimacy versus isolation。 好，你从 self identity 变成亲密关系，那对男生来说很简单，就是这样走的。可是现在的研究发现，女生的 stage 不是这样，很多女生她必须要从亲密关系中，她才找到自己是谁，她才能够那个刻画出那个完整的自己。那当然这是跟她的过去的人生经验，父母对她的要求可能都有关系。那她往往没有真的活在自我的这个角度上，因为她可能从小被父母要求就是要体贴，要关怀，要以别人为优先，然后随时随地都要想到别人。他自己的性向，可能他的整个的脑部的发育也让他能够做得到这件事情。可是等到他真的要去找自我认定的时候，你会发现很多女生她其实并不知道她自己要什么做什么。可是当她在真正的亲密关系里面以后，经过跟另外一个伴侣的磨合之后，她才更发现他的自我认定在哪里。所以有些人会说，女生的发展过程的第六阶段跟第五阶段是反转的，好，是跟男生不一样的。好，所以他只用男性来做这样子的描述，可能会有一些问题。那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你去看 Erikson， 你去看 Erikson 的著作都非常好，
很棒的英文，很古典的英文，然后就是，然后又很充满了他在整间的各式各样的故事。所以他的几本书，从他的传记到他的一些其他的文章，有很多都翻译成中文了，其实是非常好读、非常好看的。去看英文的也很棒，去看中文的也很棒。但是你会发现说，他对于所有的这个整个人的发展的说法呢，他是比较 qualitative， 不是 quantitative 的。那所以呢，在这个状况底下，就是我们当我们做量化研究的时候，我们最在乎的是什么？我们最在乎的就是给每一个 variable 一个 operational definition。就是我常常你们在你这个学期你自己有经验，你在做你的报告的时候，你在决定说你要测量什么变相，你要问什么问题的时候，你每一个变相你都需要用一些 item 去 define 这个 variable 的意义是什么。好，它有一些 operational definition， 它有一些操作型定义。可是 Erikson 的理论虽然行云流水，但是你要去猜说他的这个定义在到底在哪里，是属于哪些是属于他的定义，哪些是不属于他的定义，其实是需要花一些功夫的，因为他不是受科学训练，而是受的是这种心理分析的训练，不是现代科学的训练啦，逻辑训练是有。那弗洛伊德的东西你去看，就从弗洛伊德开始，他东西其实是非常有逻辑的，虽然他的presumption， 它的前提有很多的假设，有很多的隐喻，就是不一定是真的，但是它就是设定人就是这样。然后从那个，比如说life instinct， death instinct 的角度，一路后面的逻辑的演化，或是后面的逻辑的推演，其实是你可以看得出它那个弗洛伊德的脉络是很清楚的。好，那所以 Erikson 是受的是这样子的一个文字训练，但是并不是一个科学训练。有时候我们就会在想说，那没有 data， 它的东西到底它的可信度有多高？好，再来一个。好，也有人会说，Erikson 的理论事实上他对于就是特定的 cultural context， 就是你的 identity 其实是因为他是说文明社会嘛，对不对？你是在社会底下，你在那个社会里面，你去找一个自己的位置，你一个 autonomy 的位置去安身立命，然后你就是在这个整个的过程中，你都是在找一个自我认定，然后找一个在那个社会底下可以安身立命的地方。可是每一个社会每一个文化是不一样的。好，那你在每一个年纪去找一个对的 balance， 在那个年纪那个情境底下安身立命，可是每一个 culture 不一样啊。好，所以也有人会说 Erikson 的理论其实是太西方的着眼点，那其实并不是在所有的社会里面都适用。好，那这是对 Erikson 的批评。好，那下面呢，我们就要花一点时间来谈谈 Erikson 之后的人怎么样去看他的理论，怎么样去研究他的理论。第一个我们要讲的最有名的人叫做 James Marshall， 是上次我其实已经有提到了。如果你记得的话，我曾经会说青少年的早期、中期、晚期是从就是他需要 reconstruction， 对不对？ deconstruction 到 reconstruction 到 consolidation。 那我说我会介绍一个人，将来还会介绍，叫做 James Marshall， 那就是他。那请大家看到书本上141页， James Marshall 说，当我们要看这个 identity 的时候呢，有一个办法来看。他说我们可以把人在发展的过程中的 identity 呢分成四个 status。我要请你特别注意这个字，在141页最上面的表，他特别写 Marshall's four status of identity。 我为什么要特别请你注意 status 这个字？因为它不是 stage， 它不是阶段，所以意思就是说它不是有接续性的。你可以从一个阶段跳一个 status 跳到另外一个 status， 然后又跳回来，所以它不是 一步一步的往上走的。好，那他说呢，这个 status 我们可以用两个不同的面向去看它，一个叫做 exploration，
或者是叫做 crisis， 一个叫做 commitment。好，比如说我们说 commitment 是一种承诺。好， crisis 是危机，那因为你可以感受得到危机呢，有些人把这个地方也翻成 exploration， 你会去探索。好，你正在探索，你正在感觉到危机，所以 有人用危机来说明，有些人用 exploration 来说明。然后你有没有承诺？ Yes, No。 你有没有探索？ Yes, No。 那用这样子的方法，它可以变成四个不同的 status。 然后你看到你的书本上有写，如果说你又有探索又有承诺，你一直在找寻自己将来要做什么样的行业，然后你做了很多的实习，然后想想看，然后也许你做了一个实习不喜欢，进了一个实验室不喜欢，所以你就换了另外一个实验室。那在这个磨合跟摸索的过程中，你慢慢找到了自己将来未来想要追求的目标。那这是什么呢？这表示说你因为有了探索而做了承诺，所以这个地方呢，我们叫它 identity achievement。我们叫它认同达成，它有达成它的认同。可是，在你达成之前呢，还有一些事情会发生。比如说，有些人还没有来得及探索，他因为家里给他的强大压力，或他从小就在这样一个环境里面长大，他就已经认定了他的未来是走什么样的路，比如说医生世家、法律世家，有很多孩子就是很顺畅的就跟着父母的角度走，他不需要太多的探索，他就认定了这条路，他也很喜欢。那我们会说他没有探索，但是他有承诺，我们叫他 foreclosure。foreclosure 呢，我们把它翻成自我认定的早闭。好，那 foreclosure 其实也是算是一个金融上面的名词，它原来的意思是那个抵押品是没有办法再赎回来，你去当铺里面抵押品就没办法赎回来的意思。或者是说比如说你买一栋房子，好，你买一栋房子，然后你付了定金，然后别人给了你那个产权，然后虽然你孩子还要继续付款啊什么的，可是 这件事情表示他已经 foreclosed 了，好，你房子已经 foreclosed， 就是说已经就是决定没有办法再转还了。好，那 foreclosed 就是这个意思，就是你已经早早的已经决定了没有办法赎取的这个权利已经丧失掉了。好，那这是 identity foreclosure。 那另外一个字呢，就是 identity moratorium。 那 identity moratorium 的意思就是说我还没有承诺，但是我已经开始做 role experimentation。 好，那这个是说那个延期偿还的意思，所以中文有些人就直接把它翻成认同未定。认同未定其实并没有翻得特别好，因为它并没有去反映出它有 exploration， 它有危机存在的这件事情，就是翻的不是很好。可是 moratorium 就是它原来的意思，就是抵押品可以延期偿还的意思，就是你还有机会，你还在探索的阶段。好，那另外一个呢，就是 identity diffusion。 diffuse 是扩散的意思，那我们就想说这个 diffuse 扩散的意思呢，可能就是代表的一种很茫然，我不晓得哪里去，就是它既没有探索也没有承诺。好，那是我们叫他认同茫然好了。再提一遍，这些 status 不一定是按照一定的顺序的。那所以有人就提出了说，很多青少年的时候呢，他其实在属于一个妈妈 cycle。 这个 M 是 moratorium， A 是 achievement， 他不断的在 moratorium achievement moratorium achievement 中间转换，就是说我探索了，然后有了没有 commitment， 然后呢接着我有 commitment， 可是后来我又发现说有一个新的状况出来，青少年的时间点就是你们的时间就是生活变换得很快，
好，那在这个状况你又重新探索，然后重新达到 achievement。好，所以他就是有些人就说这青少年的状况，他的 status 不是一个接续性，像一个妈妈 cycle 一样。那当然我们的确是有很多研究发现说，当你在 achievement 的状态底下的时候，或者在 foreclose 的状态底下的时候，青少年的情绪是比较稳定的，因为他有一个 commitment， 他是比较稳定的。那他在探索的时候可能是比较不稳定的，他的情绪啊起伏或是depression 的 tendency 是比较大。好，那我们也发现说，大学生从大一到大四的很多的这个测量里面会发现，越到大四achievement 的人越多，然后他的稳定性也越高。好，那就是一般的倾向是的确有这样子的发现。好，那真的要告诉你的就是 status 跟 mental health 有关，就是你的 status 其实 是跟 mental health 是有一些关系的。好，那我们刚刚讲了对于 Erickson 的批评，那我们现在要讲对于 Marshall 的批评。那很多人就是很多欧洲的学者，就是这个 identity 的很多的现代的学者，有名的学者都在欧洲。那很多欧洲的学者就说了，说 Marshall 的这套理论呢，其实很 superficial。很多欧洲的学者就去批评说，这个 Marshall 其实他因为想要得到测量的方法，然后把它简单的分成四类，让人们好懂。可是他却没有真的去捕捉到 Erickson 理论的精义。好，那他说 Erickson 的精义呢，其实就是我不断的在我的人生过程当中，我一直在 continuously， 我是很连续的、继续的、ongoing 的，再去寻找我自己的 commitment 在哪里。好，那我不断的在 invest myself， 在投注，就是在投资我自己。好，去投资我自己，在我的这个整个人生过程中去找到我在一个什么样的位置，而同时我找到的这个位置呢，就是我希望在我的那个文化与社会跟文明的空间里面找到一个 autonomous position， 找到一个我可以自主的，然后我觉得舒服的，那我很喜欢就是用中文的安身立命去形容那个状态，就是我找到了一个在我的文化空间，在我的社会空间里面，我找到一个我觉得自己舒服的，我可以安身立命，然后我可以就是自主。好，所以用 autonomous 这个字，这个 autonomous position 的状态。OK， 刚刚上课下课的时候，同学来问那个妈妈 cycle， moratorium achievement， moratorium achievement。意思就是说他的 status 一直在转换，然后在这个转换的过程中，同学问说有没有什么，就是这些人是比较好还是比较不好，那没有什么好与不好，就是这是一个现象。那当然你到了 achievement， 我们说如果他有那个到了 achievement status 的时候，他的确是会看起来是跟 mental health 是有关的，但是青少年的现象就是一直变动。那我们刚刚就是把 Marshall 讲完之后，那我们现在就说对于 Marshall 有一些批评。那我们刚刚有讲到说他谈 Erickson 的理论的时候，没有把那个 ongoing process lifelong 的这个 ongoing process 去讲得很清楚。那现在就有一些欧洲的学者，那我给大家看，因为我念不出他的名字，所以就请大家看，这个人叫做 Lucks， 在你们书本上的142页 Lucks， OK， 反正总之这位学者呢，他告诉我们的事情是，请你看到142页的中间有一个小的段落，第三段吧， The newer dual cycleIdentity model， 好，他用一个 dual cycle， 就是两个层次的 identity model 来讲。他说，其实，在你 identity 的 exploration 的过程呢，第一个是 exploration in breadth， 第二个是 exploration in depth， 就是你的广度跟深度都要有。好，那比如说，心理系的同学，你如果想当临床心理师，你想要考执照。那你不是一厢情愿的就要考，
一厢情愿的觉得它是一个很稳定的工作。那可能你要去问问看你自己有没有上过一些服务课啊，有没有去当过志工啊，有没有真的接触过精神疾患的这个个案，那么去 explore。然后那你也要问说你自己是不是真的有对于高危选群的人真的有兴趣去协助他们，那你是不是真的有那个热情想要去找出这个高危选群的人他的人生中的一些他为什么能够回复他的 resilience， 他的一些秘密，他的就是说你一定要有这个 commitment， 好，有这个承诺，那做这个行业才会有趣。不然的话你每天在医院里面你所面对的个案其实并不是开心快乐的。好，那你怎么样去有这个热情其实是非常重要的。那你自己适不适合做这个工作也需要你的一些探索你才会真的发现。那以教程的学生来说也是一样，那你考教师执照的原因是什么，那你是不是有一些热血，你是不是真的知道当一个老师在现在在这个社会这个环境底下你所要面对的是什么样的一个环境，是不是自己觉得在那个东西里面你会获得成就感，可以获得成长，那这些其实都很重要才能够支撑你做一辈子这样的工作。那我教了这么多年的青少年心理学，碰了真的很多很多台大教程的学生，那有些同学就是真的在这条路上走得非常顺利，到了学校了以后非常快乐，然后做这个工作就是一直有进展这样子。那也有些同学后来做一做就发现说突然就是在实习之后发现自己并不适合当老师，后来就转了一个行业，他们现在也在自己的行业里面做得很好啊，碰到一些老学生来跟我谈。所以就是我觉得我教这个课有趣的地方其实是有的时候就会碰到一些不是心理系的同学，然后就一直跟我保持联络，然后看着他们在人生的路上有一些转换，那其实是非常快乐，就是慢慢慢慢找到自己的人生的这个认定在哪里，其实是非常快乐。但是你就可以看到它是广度深度都要有的 exploration， 而且这个时间点可能并不是在大学结束就结束，也不是在实习结束就结束，它可能在经过很多的就是时间很多的这个 critical 关键的 point 去了解到自己的以后呢，它慢慢慢慢走出一条自己的路来。好，那所以呢除了他讲的Exploration in breadth 跟 exploration in depth 之外，我们会发现一个青少年他如果想要在 identity 的这个 exploration 中间找到 commitment 的话，他在这段时间有个非常重要的工作要做，叫做 他要去计划，他不是计划他将来已经要变成认定变成一个什么样的人他就要朝着那条路走，而是说他要主动的去计划我打算要尝试什么。这个尝试的过程非常重要，而且呢我们发现说你的尝试需要一点 self-discipline， 你要有一些自己愿意去自我限制自我调整，或者是 self-discipline 要怎么讲，就是自己要自己去知道说我要审慎的处理我自己的人生，我要怎么规划，要真的去做到。好，那我们就发现说如果青少年他就是乱七八糟的随随便便的去探索，然后没有有计划的去探索，然后没有一个深度与广度的话，他只是碰一下碰一下就走碰一下就走的话，他其实最后还是找不到自己的路在哪里。所以你要计划自己要怎么样有足够多的深度与广度的探索，然后在这个进入这个探索阶段之后怎么样自己调整控制去让这个探索有意义，那其实是对于青少年最后找到自己的 self-identity 非常重要的。好，那所以现在的研究发现哦，不要紧张哈，就因为呢现在的研究发现大部分的青少年到了二十几岁甚至到了 emerging adulthood， 他们都还没有办法很确定的知道说他自己的很多层面的 self identity 在哪里，比如说他的职业选择。好，你要不要念博士，
好，你还是念到硕士就好。那你到底是要做服务业哦？老师也是服务业嘛，对不对？你到底要做服务业，还是要进某种的业界，还是你要做比如说比较属于社会责任的，就是社企方面的，就是这些选择哈，或者说你要有一个斜杠人生，这些选择事实上到了青少年后期，到了大学生，到了 emerging adulthood， 现在很多人都没有决定，所以。Marsha 再怎么样被批评，他有一句话是说对了，就是这不是 stage， 这是 status， 就是其实就是 identity 没有 not clear cut。你期待说哇那个人好棒哦，他都知道他自己要做什么，他都知道他就是往那条路上走了，你真的会碰到这样的人，你很羡慕，但是对很多人来说。他在找寻 identity 的过程，他不是这么 clear cut， 他是非常的模糊，然后就是这个过程里面其实是很辛苦的，而且没有一个 clear cut， 哪一天说啊，我找到了，好，没有这样子哈，所以才会有妈妈 cycle 这样子。好，可是呢，你慢慢随着年龄你越来越清楚之后呢，有一件事会发生，就是你对自己越来越有信心，然后你的 identity 呢，我们会说你有一种。我找到之后呢， 我越来越知道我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不只在职业上面或者是在关系上面，人际关系上面或者是伴侣的关系上面， 你会开始有一种 sense of sameness， sense of certainty， sense of confidence， 然后就是有一种 meaningful identity 会慢慢出现。好，那这个过程呢，就是我们慢慢找到自己之后，我就知道我可以想见我就是这样一个我。我从今天开始到我十年以后，我可以感觉到我是一个什么样的人，然后我可以确定我是这样走我的人生啊，然后我对我自己这条路有一个一定程度的信心。好，那现在有一些研究就发现说，我们可以朝着这条路上迈进，以后青少年到了成人，慢慢会有这样对自我的感受。好，那讲到这边，我们再讲一种现在很流行的研究方法，那是一个美国学者啊，刚刚讲是欧洲学者，就是这个美国学者叫 McAdams。McAdams 做的事情呢，他是做 identity narratives， 请你看142页。的那个 developmental change and identity 的那个大标题的上一段，好，他说 one way that researchers are examining identity changes in depth is to use narrative approach. Narrative 是叙说的意思。好，所以 identity narratives 就是你对于你自己的自我认定的叙说。那他其实这个叙说的过程呢，只是要你去谈一些。他用一些方式去询问你，请你把你自己人生中重要的人生故事 meaningful 的人生故事讲出来，最有意义的人生故事来说明出来。那他透过他的 一系列的就是半结构性的访谈，那让这个人把这个人生故事谈出来之后呢，再请就是 coder 来计分，好，然后再去了解说他的这个 identity 的确定性到底有多高，以及 identity 的整个的这个状态是这个有多好。好，那我们会发现过去的研究会发现说，这个一个人他的 identity 呢，其实什么跟什么样的生命经验跟他的 meaningfulness 有关呢？就我们后来就发现说你的生命经验里面可以有很多不同的事情，比如说一些 autonomy event， 好，比如说当你去讲你自己的生命故事的时候，可能有一些是 autonomy event， 有一些是 achievement event， 还有一些是所谓的 difficult life event，
还有一些是 relationship event， 那还有一些是 mortality event。 mortality 是生死关头的经验。好，就是除了 autonomy 跟 achievement 我不写了哈，就是还有一些是 relationship 跟关系有关的 event， 还有一些是 difficult life event 比较困难的生命的经验，那还有一些甚至是 mortality event 是生死关头的 event。 结果在这些不同的 event 当中呢，你的那个 meaningfulness， 我们就发现有 一件很有趣的事情，就是说这些 event 其实都跟个人觉得他的 life 的 meaningfulness 是有高相关的，只有一种 event 是没有的。哪一种呢？ achievement。就当我们发现就是一个人 他对他人生的这个意义的这个阐述的时候，就发现说其实是跟他回忆的这个 achievement event 没有关系，可是人际关系是有关的，他自己的 autonomy， 他自己的自主性是有自动自主的概念是有关的，然后人生的一些困难的经历，生死关头的经历都对一个人非常重要，他从那些过程之中去发现了自己，找到自己是什么样一个人。我们讲完了 Marsha 已经对他的批评以及现代的关于自我认定的研究之后呢，让我们看到144页，我们讲一点点 Family Influences on Identity， 就是家庭的 support 对于 identity 的重要性。那我们都说青少年很辛苦，因为他想要从过去里面去走到这个人生的转捩点，他想要知道自我的认定是什么，他可能不想要跟着以前成长的童年经验去决定自己，他要重新站起来用自己的方式去决定自己，他可能去疏离了家庭。可是如果一个好的家庭的 supportive 的家庭关系其实对他是有利的。那这边有一个说法，就是说什么样的家庭关系其实对青少年的自我认定有利。那我们看两个，你在144页看到上面有两个黑点点，一个叫做 individuality， 另外一个叫做 connectedness。 好，所谓 individuality， 记得刚刚我们有讲的 Peter Bloss 讲说 individuation 很重要嘛，好，那 individuality 事实上一方面就是 self-assertion， self-assertive，就是 你自我主张，你愿意把自己主张的事情掐定在那边，愿意讲出来，愿意有自己的主张。而且另外一个他提到就是 separateness， 就是说在家庭里面你不但能够自我主张，而且会跟家人能够分隔开来。所谓分隔开来就是说 你表达自己的意见，即使跟别人的意见不相同的时候你也愿意表达出来，好，那这个是 individuality。 然后第二个叫 connectedness， connectedness 呢它又把它分成两种，一种叫 mutuality， mutuality 是互相的嘛，对不对，彼此的。那这边的意思就是 mutuality 就是我们尊重别人的感受，我们知道 mutually 我们 你与我是不同的， 我们去尊重别人是一种 connectedness， 是我们愿意去尊重他人的。然后呢另外一个是 permeability， 中文应该是那种像穿透的意思，也可以跟 openness 连在一起。那所谓穿透跟开放的意思就是说你愿意让别人来了解你，愿意让别人来穿透你，他用这个英文，他愿意让别人来了解你，然后也让别人提供他自己的看法，你愿意去穿透别人也愿意让别人来穿透你， permeability 就是也是一种开放性的意思。你在家庭里面跟人家的关系里面，你愿意开放的去听别人的意见，愿意开放的去把自己的意见传达给别人。那以上我们就把Erikson 的 identity 讲到这边。那我最后要说的是说这个 identity development，
虽然 Erickson 把它当作一个 stage 来看，可是现代的学者对于 identity 的看法有几点，我觉得我们应该要特别注意的。第一点，就是 identity is a lengthy process。它是一个很长的过程，没有说哪天 哪年哪月，就是说我开始决定我要有 identity， 然后我在哪年哪月哪日我就决定了我的 identity。它是一个很长的过程，而且它没有一个 clear cut。好，就是我们可以把这三点讲在一起，而且呢，就这三点其实很像，就 identity 很长，它不一定在青少年开始，也不一定在青少年结束，而且呢，它也没有一个开始与结束的一个特定的、很清楚的、很干净的日期。它就是在我们慢慢成长的过程中，它在 ongoing 的过程中，我们慢慢的越来越知道自己要做一个什么样的人，然后越清楚自己，越肯定自己愿意朝这条路上走。那他每天生活中都可能在发生，比如说今天同学要你去参加一个游行，你也不确定你对这个 issue 这个议题特别有兴趣，但是也没有兴趣，然后他说服你了一下，你觉得好吧，那我就去参加吧，然后我在参加的过程中听到别人怎么呐喊，我还有点怀疑，但是我就这样 跟他们走了，然后不小心就被电视照到了，然后照到以后呢，就被爸妈发现了，因为上了电视，然后你就回家，然后你就开始，爸妈就说你为什么去做这种事，你为什么去参加这种反对的游行，然后你就开始必须要对自己的立场做一个 justification， 你就开始去想这件事情，然后当然大部分时候在青少年期你是不会同意父母的，你一定是先梳理再说，然后一定是去反对再说，为反对而反对再说，这 很可能的事情。那你的反对本身其实并不代表你真的反对，但是反对的本身代表了你愿意站出来找寻自己的立场。所以反对不论对错是值得鼓励的，因为他至少在找寻自己的立场，那他在自己的这个辩证之中去找寻自己是谁，那终究他有一天他也许会改变，或是 不会改变他自己的立场。但是就是在这些小小小小的生活当中，哦，也许因为这次的吵架你必须要去面对他，你而且或许你跟家庭里面有更多的讨论，啊，或许是更少的讨论，或许呢更少的讨论你就必须要找同学，要找同侪，要去看书，要去查资料，然后去认定自己，或者是偷偷的不认定自己的行为。好，这些过程是每一个青少年都经历过的，那 不用去特别去认定他的对与错，因为很多时候我们现在的意识形态没有对与错，你只要就是我觉得我人生走到这一点，我常常在想好像没有什么事情是绝对的对，什么事情是绝对的错，你有的时候只要把西方的道德抓住了，不偷不抢不骗，其实就很难了，其实就很难了。好，但是就是在这样子的一个过程中，我们慢慢的去找寻到我们自己想要什么，要我们的人生要怎么过，然后我们支持什么，我们反对什么。好，那以上就是我对于 Erickson 的 identity 以及他之后的一些研究的介绍。